上面发现一窝金环斧头蜂，推了这么大一堆土，见面就是高。海都시대로 용비라마 범야시대 페르치라伤口那么多。这边也是推出来的土，这边也是。哇，大货！起床喽！把你盖住，开一下，全部上来了。金环斧头蜂，进去吧。先抓一点老蜂，老蜂太多了。开始数米，2块、4块、8块、16块、32块、64块、100多块，美滋滋。还有好多老蜂。专业操作，请勿模仿。上货2块，快到手里来。2块，2块走了，再来2块，再来，继续2块，开挖。看看到底有多大。看见窝了，在里面。地下宫殿已挖到，蛮漂亮的，1饼、2饼、3饼，帮你们继续看看，饱不饱满，漂不漂亮？出来！世界上最毒最大的马蜂，出来！哇，漂亮漂亮，还不错。放好老蜂王，这里还有个小的。蜂王在这里。好大一只啊！先放好，再抓一点老蜂，老蜂太多了。蹲在你门口，全部跟我走。好了。整理干净，你看它的毒针长不长？好危险的毒液，这些全是嘎嘣脆的蜂蛹，很美味的。这里可以留下蜂王。哦，咬我干嘛？在荒山野岭留下蜂王。看一下留哪一饼给他，这一饼留给你吧。这也留给你，留这么多够了，不用说谢谢。找一下蜂王，看见没有？这就是蜂王，老大了。蜂王也有毒针的。进去吧，看好你哦，加油！你看，叛徒回来了，看见没有？就是他，害了他全家。跑掉了，搞定！你看他的毒针长不长？还在喷毒。哇！完美，收工。